好，美国政府对华为所采取的这个芯片断供这个措施，当然对华为肯定会短期之内应该会肯定会造成相当大的影响。这个影响就在于手机，也就是它是在高端的手机肯定会因为没有芯片啊，就是可能会在生产方面应该会受到大大影响，但是对华为的其他的业务，包括通信设备等等方面，应该没有什么影响。但是不管怎么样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就在中美之间发生了，而且美国是铁青了要阻止中国在这个高科技方面，特别是包括这个芯片方面的发展，所以使得中国也只好就是做好最坏的准备，也就是卧薪尝胆吧。也就是说，在这一次的这个国际供应链因为美国的单边的行动就受到很大的冲击的情况之下，使得中国的企业过去这个一直是依赖先进的西方国家的一些技术，这种政策必须要这个发生很大的变化。也就是说，在目前中国所拥有的这个基础之上，中国应该必须啊，就是这个要背水一战，必须要研究出制造出自己本身的最高最好的这个芯片。那这个目标呢，应该可能会使得美国的压力越来越大而变得更加的坚定。这个不要认为这个事情做不到，因为中国当然今天做不到，明年也不见得能做到，但是若干年之后，中国应该可以说是在芯片技术生产方面会超过美国，这是肯定的。因为在过去几十年的时间里面，中国越是被西方国家所封锁，这个在特别是那些最尖端的领域，包括航天卫星发射等等领域啊，就是越是受到封锁，这个发展的越快。那么在芯片技术方面也是一样，那么有关的政策即将出台，那么现在中国政府最高层其实已经表达了这样的一个政策的取向，肯定会在政策上、在资金上，这个给予大力的支持，要多少钱给多少钱。那么这个呢，就对美国的企业来讲的话，实质上短期对美国企业已经构成了很大的威胁，因为像中国出口芯片技术，芯片是美国的一些主要的一些生产商最大的一个收入的来源之一。也就是说，中国如果市场上你不卖给中国的话，那你的这个自己本身的市场的占有率就小了，然后呢，你的利润就减少，利润减少以后呢，肯定会使得你自己的 R&D 技术这个研究啊，也就是说这个科研你就缺少资金，缺少资金之后呢，你再在技术上有所发展的话，那就很有限度了。那么这个问题呢，其实让特朗普政府短视，这个短视的行为可能会真是害死美国的一些企业。所以最近这段时间里面，美国的主要的企业相关企业都一直是说特朗普这个事情肯定伤害美国的企业，长期来讲，伤害美国的企业要比伤害中国的企业可能这个程度更大。因为那个时候，中国当时到时候起来了之后呢，美国的企业真的是在世界上份额可能会真的是变得越来越小。